看，你看，你看。不要舔我了，往边上走，往边上走。昨天做了个核酸啊，今天要给我爷爷去医院检查一下啊，检查一下就放心了。这两天呢，咳嗽了也就这样吧啊，没有什么好转。走，我们现在出发啊，去医院做个 CT 检查一下。待着啊，在家里待着，不要下来了啊。听到了吗？上去啊，待着去。别动了，别动了。调皮啊！把这个几个家伙给关在屋里边，可给着急坏了啊！我妹今天也要走了啊，把他们送到火车站，和爷爷两个已经到这个医院门口了啊！不过人好像太多了，和爷爷已经来到了这个医院啊，但是人太多了啊，不知道排到什么时候能排得上。大家看看，这边黑压压的啊，全是人。我们不知道要多久啊，等吧，耐心等待啊。现在的医院啊是越来越气派，看病的人是越来越多啊，是目前大环境下唯一增长的一个经济了啊，看病的人。对吧？去年、去年和前年冬天咳嗽多，那还是差。你这个反正拔，这个拔吗？哦。要抽血了啊，化验一下。好瘦啊！那好，今天来给爷爷检查，刚刚抽了血，然后排号做了 CT， 但是由于医院人太多了，根本排不上，然后排到了下午的4点钟，明天早上才能出结果啊。然后，现在我们就先去城里边转一下，等到下午4点钟了，我们再过来做。走吧，带我爷爷去转一下。完了已经啊，早上来和爷爷来到医院啊，然后等了1天了啊，下午4点半了才把这个 CT 给做了，然后等做完 CT 人家都下班了，然后明天又要来检查一下身体，要花2天的时间。刚刚把这个片子啊给医生看了啊，然后爷爷这个情况还比较严重，他是肺气肿，然后肺部感染，而且时间比较长了，要住院治疗啊。现在要去拿这个社保卡，然后给爷爷办理这个住院了。不知道这次又要在这个地方住多久啊？先去拿社保卡回家，上来再给他办理住院手续啊。检查身体啊，用了2天的时间啊，终于到了。现在做一个心电图。这个是我爷爷的床位啊。天了！昨天我们来排队啊，然后排到下午的5点多才把这个 CT 做了，今天早上才出结果，然后结果爷爷得了这个就是肺不好，时间长了啊，那疫情差不多半个多月嘛，再加上这个乱七八糟的时间有20多天了，没来得及看，现在就是要住院治疗，叫什么？肺上就是比较严重啊。现在刚刚把这个住院手续办理好，然后等会儿叫他们等会儿了啊，带爷爷去做检查，就先在这儿住院治疗吧。血出了才吃的。在医院里的第一顿午餐啊，西红柿炒鸡蛋、米饭。